好，我是全少。今年爆火的 ChatGPT 大家玩过了吧？作为一款跨世代的 AI 工具，它可以帮我们写作业、写程序、写爆款的脚本、写任何想要的东西。而且最近它也更新了 4.0 的版本，功能会更加强大。所以作为一名主持人以及视频编辑，我已经迫不及待想要快速的、高效的、批量的用它来生产视频脚本了。所以啊，我找来了一台最近可能总销量将要破200万台、最近进行换新的第三代 CS75 Plus， 用它来看看这个 ChatGPT 4.0 的版本到底能不能给我们生产满意的视频解决方案吧。ChatGPT 我们以前都玩过，叫它直接出脚本肯定是不讲人话的，所以我们将第三代 CS75 Plus 的产品特点掰开了、揉碎了，再将它植入 ChatGPT 中。比如它标配了19英寸的星耀轮毂，配置了贯穿式的 LED 头尾灯，内饰配置了双12.3英寸的液晶大屏、一体式的运动座椅。最关键的是，这辆第三代 CS75 Plus 它全系标配了 8AT 变速箱，提供了 1.5T 和 2.0T 两款动力。剩下了就让 AI 去发散了，我们讲究的就是一个省时省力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它拍出来到底怎么样吧。第三代 CS75 Plus 的外观让人印象深刻，它有动感的线条、时尚的前脸，19英寸的硕大轮毂使它在路上可以脱颖而出。而在内饰方面，第三代 CS75 Plus 同样不会让你失望。当然，我们不仅仅只看外观，第三代 CS75 Plus 配备了强大的动力系统，全系配置 AT 变速箱，为您提供卓越的驾驶性能以及燃油效率。很明显，目前 ChatGPT 还不能完全代替人工产出高质量且有水平的视频文稿，它那样的出品只能算是营销号的水平。如果是我面对着这样子的一台销量王，我会去怎么介绍它呢？走。首先，它科技智慧美学的设计可以带来年轻跑个饭十足的视觉感官，跟同价位的锋兰达相比，它的颜值明显是更对当下年轻消费者的胃口。另外，全新的星辉逸动格栅具有智能开闭功能，既有保护机舱的作用，还能降低风阻，从而帮助整车降低油耗，这些 ChatGPT 哪会告诉你的呀。进入到车厢，这个双12.3英寸的液晶大屏绝对是主角，并且它是有细节的哦，像是这个连屏中间，它有一个8.1度弧度的一个设计，据说是更符合我们人类视网膜弧度的。其实从体验上来看，其实我坐在这里，并不需要我左右横移视线，只需要轻轻瞟一眼，就能清楚看到这两个屏幕的信息了。而且从操作上也是更加便利的，我只需要手轻轻一抬就能触控到了，并不会像是其他那些双连屏那样子，需要我伸长胳膊才能操作得到。至于车机的流畅性、智能手势控制的灵敏度、 AI 小安多种场景语音控制的易用性、在线联动功能等等的响应性，都是需要我们人的亲身体验来告诉你好不好用的。显而易见的是，这些功能第三代 CS75 Plus 都能给到我们非常好用的一个体验。另外，刚刚 ChatGPT 也告诉我们第三代 CS75 Plus 车厢用料的一个厚道，但是它并没有告诉我们长安在用料方面的一个诚意。肉眼可见，大面积的都是这种软皮的包裹，并且这种神秘红的配色也能让整个车厢更具氛围感，相比于竞品都要用米内啊黑内的一个内饰，它看上去就不会那么沉闷。另外，在高配车型上，长安汽车还率先引入了新材料、新工艺，推出了璀璨星光表皮，可以带来炫目科技的效果，其还可以营造迎宾、音乐律动、来电多种场景，使整个车厢看上去会更有氛围感和高级感。长安的诚意在座椅上也是有所体现的，像是前排这两张一体式座椅标配了菱形形状的航缝设计，并且它采用了高密度高回弹发泡的用料，坐上来是有一种零重力感觉的，再加上侧翼的设计，我整个人是被座椅完全包裹着的。对比同价位还在用织物座椅的竞品，它的舒适度可要强太多了。后排座椅同样非常用心，它的用料跟前排是保持一致的，重点是它的靠背角度可调，所以我可以根据我的坐姿来调节合适的一个位置，这些东西放在家用的场景下是非常实用的。所以说汽车乘坐方面的一个感受真的是需要我们人来去体验的，并且分辨它的一个优劣，这些 ChatGPT 可是给不了我的。如果说 ChatGPT 还能够帮助我了解到这台车静态方面的信息的话，那么动态驾驶就是它的一个死穴了，因为它只会告诉我它的排量多少、马力多少，甚至有可能它的参数都是错误的。所以要客观的评价一辆车，需要回归到它的驾驶上。所以这台车动力如何，开起来到底舒不舒服，需要我们真正的去开起来才知道。
第三代 CS75 Plus 换新之后呢，它全系都是标配的爱信 8AT 变速箱，它的含金量我就不用多说了，既能够带给我们非常平顺的驾驶感受，同时呢，它还能够让发动机的性能有着更好的一个发挥。其实落在体验上面，它的任何速度段都是非常平顺的。舒适性方面呢，它一定是比起搭载双离合的竞品是要更好的。另外呢 8AT 变速箱也能承受发动机更大的一个扭矩，并且比起双离合和 CVT 变速箱，第三代 CS75 Plus 配置的这个爱信 8AT 变速箱对于油压的控制也会更加精准，所以不论是 1.5T 的机型还是 2.0T 的机型，它们都拥有着同级第一的一个性能以及燃油经济性。就拿我们这台很多人关注的 1.5T 尊贵型为例啊，它的一个发动机最大功率就有138千瓦，峰值扭矩有300牛米，但是呢它的综合油耗不过7升每百公里。 OK， 我们来试一下，一脚油下去，哇，这个 AT 变速箱立马就会做出反应了，并且啊，它很愿意去拉高我们这台车的一个转速，因此啊，它的动力响应可以用迅速来形容。其实对于我们这种开习惯电车的人来说，都是可以轻松适应的，并且像是我们现在这样子在高速巡航的时候，它的变速箱也会默默挂上一个比较高的档位，把转速维持到很低，从而保证我们的燃油经济性。至于低速蠕动，得益于蓝鲸发动机比较宽泛的一个扭矩设定，再加上 AT 变速箱传动范围广的一个特性啊，两者结合很好的就避免了低速换挡顿挫的那种情况的发生。当然我惊喜的肯定是不止于这套 AT 变速箱的，而是长安对于激波电三大系统的调教水平又进了一步。要知道爱信的 AT 变速箱可不是谁都能调得好的。底盘方面的进步也是比较明显的，第三代 CS75 Plus 采用的是前麦弗逊后多连杆的一个独立悬架，在12到14万的一个 SUV 车型中，其实它这样的悬挂配置已经是给足大家诚意了。像是它的老对手锋兰达，它的后悬还是采用的一个非独立的板悬，所以第三代 CS75 Plus 在行驶质感方面呢，绝对是有先天的一个优势的。在体验上呢，这套悬架的调教很适合家用，它既没有一味的求软，而是适量的保留了一定的一个路感，和它迅速的一个动力响应是非常匹配的，我驾驶起来很有一种畅快的一个感觉。另外19英寸的轮毂轮胎规格也不低了，所以啊，它的抓地力表现是非常出色的，像是我们这样子在城区里面压着限速在车流中穿行，其实给到我的信心都是很足的。至于 ChatGPT 所说的辅助驾驶功能，第三代 CS75 Plus 给到我们的体验是很新势力的，全系标配了带透明底盘的540度全景影像，这对于新手而言绝对是一个救命级别的一个配置。而配置的全数域智能巡航系统、前碰撞预警系统、智能紧急刹车等等配置，就是用一次就回本的一个功能，绝对不是鸡肋。相反 ChatGPT 只会告诉你这台车是有这样的一个配置，而我却可以告诉你这些配置的一个价值，我想这才是你作为消费者关心的地方。就 ChatGPT 目前的水平而言，我们视频编辑的饭碗算是保住了，因为产品体验类的内容最重要的一个组成就是体验，就像是这台第三代 CS75 Plus， 它的产品亮点够多吧，体验在同级同价位里面绝对算得上是第一梯队的水平。而且整个75系列在2023年更是稳居中国燃油 SUV 销冠的一个地位，所以啊，就是这样子的一台面面俱到的中国好车， AI 只会给你罗列它的颜值好看、配置高、动力强等等的一些话术，而不会给你展现我们真人在看到它这些设计、体验到它驾驶时的那种惊喜以及情绪上的一个波动。 OK， 如果你也种草了这辆第三代 CS75 Plus， 可以抓紧行动起来了。长安汽车最近推出了长安好车年终聚会的活动，针对第三代 CS75 Plus 推出了现金至高直降15000元、优惠10.99万起的购车福利，另外购车还可以享受888元享终身基础保养，限时限量发售20000台。现在买辆全能好车过春节，岂不是美滋滋？